就在刚刚，两名哥谈警察在法院门口被杀，还被套上了猪头。这是典型的猪头人作案手法，但很明显，这里并不是第一现场。此时戈登发现旁边有个瞎子在瞅他，这老小子这是在装瞎啊，保不准他知道点什么。于是上前问他，你看到什么了吗？他说，我就看到一辆管道公司的货车在这停过。戈登听后一边将车辆信息报给警局，一边去调查下一个被害人是谁。虽然戈登没有查出下一个受害人是谁，但是他接到了消息，那辆货车找到了。随后戈登和哈维赶忙赶出车辆所在地，果然在这里发现了一个头上被套上猪头的警察。不过这次是个活的，戈登赶忙上前摘掉猪头，但万万没想到，猪头人竟在男人嘴里放了一枚炸弹。当戈登拿下猪头时，隐性也被拉断，男人瞬间爆炸。戈登和哈维也被炸晕了过去。等他再次醒来时，猪
来他又在为自己的下一个目标寻找面具，但他这一找就是一个月，毕竟得等小猪长大嘛。哈维也恢复差不多回来上班了。就在他回来时，歌坛快递给警局送来了一堆快递，每个警察都有份。等大家兴高采烈的打开一看，竟然是一个个猪头，警察们瞬间警惕了起来。快递小哥说，这有44个盒子，你们用不用点一下？哈维说，你们是不是记错了，我们有45个人啊。再仔细一想，剩余的那个人就是戈登了，因为猪头人认为他是清白的。此时企鹅人也来到了警局，而且带来了一个手下，我们暂且叫他一撮毛。企鹅人说，我是来帮你们调查猪头人的。戈登说，不用，我们可以自己解决。但是企鹅人却说，我见未必吧，你们到现在也没有抓到他，而且死的都是我雇的人，为了他们的安全，我也要尽快把他绳之于法。 Excited to work with you, Jim。就在戈登还想反驳时，哈维却同意了。戈登大骂哈维没有骨气，哈维说，没办法，你看收到快递后有多少人走了，至少走了一半。就在两人针锋相对时，一个女警过来说，又有3个警察失踪了，看来猪头人又开始作案了。那么戈登会怎么抓住他呢？企鹅人又会干些啥呢？我们接着看下集，关注郭说，今晚还有一集。